的成员激素日前大方认爱大七岁的安普贤，两人的一举一动备受外界关注。近日激素晒出多张出游美照，只见激素身穿绕颈上衣，露出纤细锁骨，加上一张没有瑕疵的精致脸蛋，让粉丝们都忍不住惊呼太美了。另外，激素照片是从对面拍摄，就像是男友视角一样，因此也让大批粉丝猜测一系列照片可能是由安普贤掌镜。两人是否一起出游，粉丝就在留言区询问，并纷纷送上祝福，更敲碗希望有天可以看到两人同框啊。